好，我们来看一下笔记本电脑主板上的基本元器件啊。那么我们的初学者或者说零基础的学员啊，当他第一次看到笔记本电脑主板的时候呢，都有这么一个印象，发现这个主板上啊，它的元器件也好，芯片也好，密密麻麻的，是吧？非常的多啊，非常的复杂。所以说呢，看完之后呢，他会感觉到头大头晕啊，并且呢，可能还会产生心理阴影，认为呢这么复杂的东西，我怎么可能会学会呢？啊，实际上呢，大家这么想实际上是错误的啊。那么笔记本主板啊，它的确是有一定复杂程度的，是吧？哎，如果这种技术或者说这个复杂程度如果特别低的话，那么我相信大家呢也没有必要去学它了啊，因为人人都可能会，是吧？哎，但实际上笔记本电脑主板上啊，这些元器件也好，这些电路也好啊，它实际上是有规律和规则的。这就相当于什么呢？你在行外和在行内是不一样的，是吧？哎，所以说呢，我们呢是要帮助大家消除大家呢这种心理上的阴影啊和精神上的负担。我们采用了一种新的教学方法，就是说什么呢？我们在正式学习各种元器件也好，电路技术也好，在学习它们之前啊，先来帮助大家熟悉和了解这个笔记本主板上的所有元器件都是干什么的，是这么回事啊。那么大家现在看到的呢是笔记本电脑主板上的基本元器件。那么笔记本电脑的主板上都有什么东西呢？我们一点一点的帮助大家呢来进行解析啊。首先呢，肯定它是有一定量的什么呀？基本元器件。那么基本元器件都包含哪些？那么就包含我黑板上写这些东西啊。除了基本元器件之外，它还包含什么呀？主架构芯片、副架构芯片啊，然后呢还包含呢各种各样的接口，是吧？我们接下来呢就是一点一点的把它全部给大家讲出来、分析出来。所以说呢，在你没有学习真正的维修技术之前，让大家呢对笔记本电脑这个主板呀超级的熟悉、超级的清晰。这样的话呢，会把大家精神上的还有心理上的负担全都会消除掉啊，比较有利于我们后面的真正的技术上的学习。所以说呢，大家要明白我们现在讲这段知识的目的是什么啊？那么比如说这个主板上的基本元器件啊，都包含哪些啊？实际上它是有规律和规则的，只要大家按照我们的规律和规则去学习，掌握起来一定是非常非常容易的啊！等到你学完了这段内容以后，你随便拿出来一个笔记本主板，你再看它的时候，你就不会像第一次看它那样什么密密麻麻呀，什么好复杂呀，这种情况立马就会消失掉，是吧？这就是什么呢？陌生与熟悉之间的一个跳跃，所以说你必须要越过去。那么首先呢，笔记本电脑这个主板上是吧？第一个元器件呢叫电阻啊。我们在这里呢不去详细解释电阻是干什么用的，知道吗？不去解释，不去讲它的功能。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后面还有电路基础的这种知识课程，我们在那里呢才详细的去讲解这些元器件的具体功能和作用。在这里呢不讲，在这里呢我们只是帮助大家去认识它就可以了啊。好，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就是电阻。电阻这个元器件呀是非常非常多的，数量非常的庞大。我们把电阻呢讲的应该说非常的细啊，我们把电阻讲的很细，分得很清。那么你看电阻当中啊，包含保险电阻。那么保险电阻它的阻值呢是0欧姆啊，你现在就知道这么多就可以啊。然后呢，第二个呢是0欧电阻，你听这个名字也听出来了，是吧？它的阻值呢肯定也是0欧，第三个呢是精密电阻啊，精密电阻，精密电阻的阻值呢是大于0欧，小于1欧啊。
第4个呢是缓冲电阻，缓冲电阻的阻值呢是大于1欧，小于100欧啊，小于100欧。那么普通电阻啊，它呢这个普通电阻就是大于100欧。那么这里呢可能还有个1等于100欧，1等于100欧呢也算成是缓冲电阻的啊。咱们在这里呢主要是帮助大家认识电阻，具体它们的功能和作用这里是不讲的啊，后面会讲到啊。那最后呢就是普通电阻是吧？那么这些电阻我们把它分得很清楚，那么在主板上当我们看到它的时候，能不能快速的一眼就认出来呢？肯定是可以的。要是不可以的话，我们也就不讲了，明白这意思了吧？我们要是认不出来的话，我们就不去详细讲这么详细了。所以说呢，这5类电阻，我们在主板上保证大家一眼就能认出来啊。我们一会儿呢再来看实物，这就是电阻是吧？电阻的数量很庞大的啊。那么详细被分为这5类啊。好，这是其中的一种。那么第2种呢，就是电容了。大家呢应该知道。电子产品上，电阻和电容是最基本的元器件了。什么电冰箱的、电视机的、手机的，是吧？哎，包括汽车啊，所有的电子产品当中都会有大量的这种元器件啊。那么咱们来看一下电容，因为咱们讲这些元器件呢，主要是指笔记本电脑主板上的，这点大家千万不要搞错了啊。那么笔记本电脑上呢，这个主板上有什么我就讲什么，是吧？大家一定要明白这个啊。那么比如说电容呢，我们只要从表面上呢分为3种，有极性电容、无极性电容啊。有极性电容呢，就是有正负极之分的啊。无极性电容呢，就是这个电容啊不分正负极啊，不存在接反或者接正，不存在这个问题，所以说叫无极性电容。还有呢，就是有极性的铝电解电容啊。我们的目的呢，就是帮助大家尽可能的详细的去认识这些电容啊，这是我们的目的啊。你像这种电容啊，大部分呢除了铝电解电容之外呢，剩下的都是固态的坦电容。笔记本电脑上呢，还是有个别的这种铝电解电容，但是呢，它也是固态的铝电解电容，没有液态，早就没有了啊。是吧？你看电容很好认识，将来我们在主板上是吧？你一眼就能看出来这是电容，并且呢，你应该一眼就能看出来它是有极性的还是无极性的，它是这个固态的坦电容还是铝电解电容。那么也就是说，除了铝电解电容，剩下的电容都属于坦电容，可以这么理解啊。好，第3个呢就是电感。电感呢，在这里呢，我只是想给大家讲。电感有大的有小的，它们使用的电路是不一样的啊。我们这里呢，怎么来区分大电感还是小电感？这个大家不要着急，看实物的时候呢，你一眼就明白了，什么样的电感被定义为大电感啊。也就是说，将来你在学习的时候就明白了，在 PWM 电路当中使用到的电感就称作大电感啊。然后呢，剩下的呢都属于小电感。所以说呢，电感只有大小之分。啊，在这里有大小之分就 OK 了啊，是吧？非常的简单啊。第4个呢是场管，场管呢又称为场效应管，简称为场管啊，还有人呢称它为 MOS 管啊，都可以。那么我们呢主要就称场管就行了。场管在这里呢分为大功率、中功率和小功率啊。那么这么分，那么用眼睛能够直接看出来吗？它可以。大功率的场管是吧？很明显，这个场管一般都比较大啊，一般都是8角的。中功率场管呢，一般都是6个引角的，当然了，也有8个引角，但是呢，它的个头体积肯定要小，哎。然后呢，小功率的呢，它这个场管呢，它就更小啊，一般都是3个角的，是吧？哎，这个呢，到时候呢，大家知道它是有大功率、中功率、小功率就可以了啊。好，这是场管啊。那么下一个呢，就是2极管啊。2极管呢，因为我相信很多人呢都听说过，是吧？2极管呢，在模拟电路当中啊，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那么在笔记本电脑当中啊，
这个二极管呢主要有2种，一种呢叫普通二极管，一种呢叫稳压二极管啊。这个也是呢很容易区分出来的，是吧？哎，二极管呢，我认为啊，用眼睛是可以直接看出来的，长管基本上也是可以的啊。像这里这些元器件呢，都可以用眼睛直接分辨出来啊。然后呢，就是三极管啊。三极管呢，它在这里啊是这样的啊，这个三极管呢，它在模拟电路当中啊，其实作用是非常非常大的，而且呢，在模拟电路当中啊，有很多都是使用的是大功率的三极管，但是很不巧的是，这个在咱们笔记本电脑当中啊，大功率的三极管是没有的，因为三极管呢，它本身呢，它的耗电量是比较大的。笔记本呢又讲究是节能，对吧？所以说呢，三极管在笔记本电脑当中只用小的，只用那种特别小的小功率的，一般都是3个引脚的。那么三极管在这里呢，是吧？我们给大家写了有个单管，就是单个的三极管是3个引脚的，但是呢还有双集成的，双管就是双集成的这样的三极管，它就是有6个引脚的。哎，这个知道一下就可以。最后呢就是一个晶振。晶振呢，大家应该也并不陌生，是吧？这个所有的电子设备里都要有晶振啊，大家应该都知道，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时间，就是这个时间呢，什么12点呐、1点、2点，这个时间，它实际上就是由晶振产生的啊，实际上就是由晶振产生的。晶振呢，在笔记本电脑当中啊，也有很多啊，我随便写了几个常用的频率，晶振主要是产生频率的，对吧？有什么14.318千赫兆赫兹，32.768千赫兹啊，然后呢24兆赫兹、25兆赫兹等等啊，晶振呢也有很多，晶振呢也是完全可以用眼睛一眼就可以看出来的啊。那么你看看基本元器件，其实它的种类并不是很多，只是它的数量很多。所以说呢，为什么说笔记本电脑的主板拿过来是吧？在初学者或者是零基础的学员，他看的时候呢，感觉哎呦头晕，感觉这个电脑上的元器件好多好多呀。实际上，它在我们的眼睛里，它不是好多好多，它是很少很少。你说我一眼少一大片电阻，那就是电阻嘛，我只要少一眼，我就知道它是电阻，对不对？电容我少一眼，它就是电容，它在我眼睛里它就是个电容而已。但是呢，它在初学者和零基础的学员当中，第一眼里，他可能一看，哟，这么一片元器件，实际上那一片元器件它都是一种元器件，对不对？所以说呢，大家呢千万要记住啊，不要被这种表面现象干什么呀弄晕了。哎，那么这里这些基本元器件，我现在可以告诉大家啊，我们拿过来主板都敢保证一眼就能知道它是什么元器件啊，99%吧。咱们不想把话说的太满，是吧？99%的概率，哎，所以说呢，当大家认识了这些元器件之后，你再回过头来看主板，那就不一样了，是吧？我给你举个例子啊，说我用白色的笔，在这个白色的黑板上写白色的字，请问你坐在那儿能看清楚吗？请问你能看清楚吗？你看不清楚，对不对？可是我要是在白色的黑板上写上黑色的字，请问你能不能看清楚啊？你能看清楚。那么我这个比喻就是想告诉大家，作为初学者、零基础的学员，你刚学习的时候，就相当于在白色的黑板上看白色的字，你有点晕那是正常，对不对？等你看着看着你就明白了。当你看到什么时候呢？当你能看见我在黑板上是用黑色的笔写的字，那么就像你现在看的样子是一样的，就超级的清楚，明白吗？所以说呢，大家一开始的时候学习的时候呢，有一点点的小晕，那是很正常的，千万不能放弃啊！当然了，我们在教大家的时候呢，会采用一些方法和手段，让大家呢能够快速的进入到情况。哎，就是进入到这个学习的氛围当中啊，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理解我们的用心，是吧？你看这么复杂的笔记本电脑主板上，基本元器件就这么点，就这么几个呀，你说还有多复杂？
是不是道理？非常非常的少啊。好，这就是基本元器件就这么多啊。我们呢一会儿呢来在实物当中呢去看它们，去找它们，是吧？那么大家呢就会很容易的发现，原来很简单，很容易呢就能认识它们是什么啊。好，那么这段内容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好，我们来看一下笔记本电脑主板上的基本元器件。那么这些基本元器件啊，在将来的电路基础部分呢，都会详细的讲解的。我们在这里呢，主要是带领大家呢来认识一下这些基本元器件，为下一步的学习呢做好铺垫啊。那么这里的电阻和电容啊，它的使用比例呢是非常大的啊，所以说呢，咱们在主板上呢会看到非常非常多的电阻电容。那么电阻呢，我们从维修的角度呢，又把它分为了5个种类，有这个保险电阻、零欧电阻、精密电阻、缓冲电阻和普通电阻啊，划分的比较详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一个的来看一看啊。首先呢，我们先来认识一下保险电阻。这个保险电阻呢，它又简称为保险。它使用的符号呢不是 R 啊，是单独的一个符号呢是 F。那么这个保险电阻呢，它的使用数量呢是非常非常有限的啊，非常非常有限的啊。那么它主要呢都是应用在供电的电路当中，起到保护的作用啊。所以说呢，大家呢不用担心，很快就能把它呢全部认识了，并且呢这个保险电阻呢有一个特点，大家看我现在这个就是啊。它有什么特点呢？它长的外形都不一样啊，所以说呢，它的外观形状呢很奇特，很容易呢被我们记住啊，而且呢它都有自己的特点，但是呢它的种类呢不会超过10个的啊。咱们看，这就是其中的第一种啊，我们呢把它称作长柱状啊，它是方方正正的，有点像个柱子一样，中间呢是陶瓷啊，两边呢是2个金属的焊点啊。中间呢，它写着的 F 是保险的意思啊，咱们是倒着看的。12A 呢就是12安啊，就是说呢，它的最大的限流值呢是12安啊。这是它的外形啊，这是它的外形。它在主板上的符号呢是 PF 啊201啊 PF 这个201，这是其中的一种啊。这种呢使用的比例还是挺多的啊，大家记住它的外形。它呢一般呢就用在什么地方呢？就是电源接口附近，比如说这个电池接口，这就是电池接口，对吧？或者是呢适配器的接口啊。因为什么呢？因为它的限流值比较大。其实这种保险个头也比较大，你看见了吗？哎，记住它的外形啊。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我们来看一下这种，这2个呢都是保险啊，都是保险电阻。这种使用的比例呢也是非常非常多的啊，它呢是一种金属的薄片啊，挺薄的啊，但是呢很宽，看见了吗？它呢一般的限流值呢都不是很大，它一般都用在的设备的这个供电的电路上啊。这个呢写的是 F4901，这个呢是 F4902，这个呢是平线接口啊，它呢一般都用在这样的供电上。这是第2种的外形。啊，你看它跟第1种是不是长得不一样啊？但是呢，都是属于保险电阻啊，简称保险。这种使用的比例呢也挺多的啊，大家呢也一定会在主板上经常遇到啊，所以说大家可以记住它的外形啊。一般呢，它的表面上都有颜色，看见了吗？都有颜色，都有颜色涂层。然后呢，有的呢它是带有各种各样的数字啊。然后呢，它是一种金属的薄片状啊，这是第2种。咱们再往下看。这个呢也是一种薄片状，跟刚才的差不多，看见了吗？这种使用的比例也非常非常的多的啊，它呢要比刚才那个呢稍微还会薄一点点啊，就这种使用比例也是非常非常大的。这样写的呢是 F5101啊，就是这种，表面呢一般都是绿色的啊，一般绿色的。这个比刚才看到那2个呢还要薄啊，这种使用的比例呢也是非常非常多的，这也是保险电阻的一种啊。大家一定要记住它，它呢使用的比例也挺多的，而且它的外形呢一眼就能记住它啊。好，我们再看下一个。
我们再看这两种啊，这两种呢这是一种，看见了吗 ？F2，这种呢是一个表面呢为一个透明塑料啊，它是一种外观是一种塑料，你看能看见里边那个金属片了吗？这上面写一个7字儿，看见这个7了吗？是指7安培的意思，限流值最大限流值是7安。它实际上表面看呢是用针呢，你是使劲扎的话能扎得动的啊。它呢像一层塑料一样，风枪一吹的时候呢，如果温度过高呢就化了啊。这里面是有一个那个保险丝的啊，像保险丝的东西，它呢就是也是其中的一种啊。这种呢它一般都会用在早期的 IBM 机器和现在的 ThinkPad 机器上，使用的是最多的啊。就是这种表面为透明塑料的这种保险电阻。那么你看这个写的是10啊，不是01，这是倒过来了，是10。这个呢就是我们第一个看到的那个长柱状，看见了吗？它也有小的，它也是长柱状。但是我们第一次看的那个呢非常大，这个呢长得很小啊，要小很多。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主板呢就是 ThinkPad 机器上的。因为呢，它的这种电路啊，设计的精度是比较高的，所以说它的保险呢，你没看吗？都很小，都很精密。虽然是长柱状的保险，但是呢，你看见了吗？它个头很小啊。它这个呢也是。那么这种呢，就是一个比较特别的保险电阻啊，表面为透明塑料的这种透明的，它呢实际上是一种特殊的塑料，但是呢，风枪温度过高一吹就化了啊。这个呢，所以说呢，更换的时候呢要小心啊。好，我们再看下一个。我们再来看这个呢，这里有2个呀，特别小的啊 ，F23、F18，就是指这个，看上面带个像点儿一样的东西啊。这个呢也是保险啊，这个呢也是 ThinkPad 机器呢使用最多的啊。因为呢，咱们说过了，它的电路设计精度呢是比较高的，它一般都会用这种特别小的小保险电阻啊。那么这种保险电阻一旦要是坏了的话啊，大家一定要引起注意，因为它太小了嘛啊。更换的时候呢，还可以用风枪呢来更换，也是比较方便的啊。这2个特别小，应该是最小的了啊。然后呢，下面还有一个。这还有个上面写的101的啊，实际上呢，它也是个保险电阻啊。那么这个呢，可能就从表面呢不是那么容易看出来啊。那么这也没关系啊，有些保险电阻呢，假如说不是很容易看出来的话，将来呢，大家在学电路的时候呢，等到修到这个电路的时候呢，你自然就会看到它。因为这个保险电阻呢，它不会随便乱用的，它一般都会用在供电电路当中的啊。所以说它的使用呢是比较有规则的。好，那么这2种呢，大家一定要记住，是我们看到的最小的啊，是目前笔记本电脑上使用最小的保险电阻了。好，我们再看下一个。我们再看还有这种，就是这种写的呢是 F18啊，它也是一种类似于金属一样的东西啊，上面是写的这种呢也有啊。这种外形的呢，也是 ThinkPad 机器上呢使用的要多一些啊，就是还有这种外形，个头很小。一般情况下呢，像在 ThinkPad 机器上使用的保险呢，一般个头都比较小的啊，这是其中的一种啊，它的个头都比较小。所以说有些保险电阻呢，咱们从外观上看呢，它们都是一样的，只不过呢，它有大有小啊。那么咱们不会因为它大和小呢就不认识它了，对吧？所以说呢，这个呢，就是电路设计这个精度比较高的呢，保险电阻一般都比较小啊。你看现在这种机器呢，它都很小啊，因为我们现在是放大了 1.5 倍啊，放大了 1.5 倍呢，大家看到的这个啊，要不它个头很小的啊。好，我们再看下一个。好，我们再来看，还有这种啊，实际上这种呢。也是一种陶瓷的，但是呢，它不是柱状，它是片状，是吧？但是跟那个柱状也差不多，是吧？我们很容易认识，它上面呢写个 P， 这个呢 P 是代表呢在供电的意思啊，在供电电路当中呢，那么这里的 PF101就是指它啊，这个呢是一个电感啊，保险电感，这是 PL101，
这是 PF101啊，这个呢也是一个保险电阻。那么这个现在的机器呢，这个保险电阻的使用比例呢在不断的下降，知道吧？大部分呢都采用了什么呀？保险电感了，所以说呢这个保险电阻呢越来越少啊。那么现在呢就是咱们大概看到了就这么多，实际上呢，当然了可能还有啊，但是呢已经很少见啊。所以说呢这些呢都是保险电阻啊。它的外形呢，数量呢，你看是不是很少啊，并不是很多啊。好，那么保险电阻呢，我们就先看到这里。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零欧电阻。这个零欧电阻呢，就比较省事儿了啊。那么零欧电阻呢，一般都会在电阻的表面上啊，会标注有0啊这个字样。它有时候呢标一个0。那么大家请看这两个。R470、R476，这就是两个零欧电阻，看见了吗？上面呢都写有0，看见了吗？哎，它有的时候呢是电阻上写一个0，它有的时候呢是写2个0，还有的时候呢写3个0，写4个0的呢也有，但是很少很少了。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电阻啊做的很小很小，它写4个0呢它也写不上去了啊，这都属于印刷的啊。那么你看，这是零欧电阻，这就是两个零欧电阻。啊，非常好辨认啊，它不像这个保险电阻啊，这个外形啊都不一样。零欧电阻呢，一般都这个样子啊，只不过是有大有小而已啊。这是两个零欧电阻。好，我们再往下看。那么大家看，在这个版面上呢，你看这有一个小的零欧电阻，看见了吗？个头比较小。这有个大的零欧电阻，个头比较大，对吧？它们俩呢，你看一个大一个小。但是用的怎么样呢？我们一眼就看出来了，它们都是零欧电阻，对吧？所以说零欧电阻呢，非常的好认，它和这个保险电阻不一样，是吧？保险电阻长的外形啊，还有那么几种，它这没有，你看见吗？这是零欧电阻，这个呢也是零欧电阻，是吧？至于它大还是小，跟我们就没有关系了啊。零欧电阻的阻值呢都一样啊，都是0，哎，跟那个保险电阻的阻值是一样的，都是0欧啊。好，我们再看下一个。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啊。你看呢，在 VG 接口这个位置呢，它有3个这种零欧电阻啊，上面都标有3个0，看见了吗？那么一般的标2个0的很少，标1个0的当然了是最多的。然后呢，标3个0的呢，也主要是还是可以的，但是呢也是很少。2个0的呢，就基本很少能看见；4个0呢，也是很少能看见。所以说呢，它在标注的时候呢，一般要不就是1个0，要不就是3个0啊。这种3个0的呢，也特别少见啊，一般都是就标1个0就行了。那么所以说呢，这个呢倒没有什么关系，它只是印刷的问题，对吧？哎，你看它这是3个0啊，这是3个0啊，非常的少啊。现在大多数的主板上呢，这种3个0的你根本都看不到了啊，非常少啊。这个呢也是一块老板子上呢我们才找到的啊，那么大部分呢都是1个0啊，1个0是最多的啊，所以说咱们在主板上呢都会大量的看到1个0的零欧电阻。当然了，还有一些电阻呢是那种黑色的啊，表面是黑色的啊，外观呢是无法区分的，就像这种啊，这有黑色的嘛啊，还有这有一个黑色的，是吧？你都是还有这呢，这个呢都是黑色的，看见了吗？这种黑色的呢，它也有是零欧电阻的。啊，因为它没有标注嘛，所以说我们也不知道它到底是还是不是。那怎么办呢？需要实际使用的时候呢，拿万用表测量才可以啊。当然了，这种电阻啊，大家不用过多的考虑啊。那么有的时候呢，在电路当中呢，没有涉及到的电阻，一般呢咱也不涉及到维修，它很少损坏啊。这个呢，只是带领大家呢认识一下啊。所以说这样的3个0的这样的电阻呢，的确是非常少见啊。好，那么零欧电阻呢，我们就先说到这里。